爱，家就幸福了。我是台湾 Focus 莫菲。哈佛大学一份长达75年的快乐研究说，美好人生建立于良好关系，而且那些快乐并且成功的人，总是把他们的成就归功于家庭的支持。所以，一个快乐人生就从一个充满鼓励氛围的家庭开始。但是，要如何让家庭充满鼓励与支持呢？其中很重要的一点就是，及时的肯定孩子们好的品性。尤其是当我们看到他们在帮助别人或者帮助家人的时候，就要不吝啬的给予赞美。比如跟家里的老大说：“嘿，哥哥，我看到你今天在弟弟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毫不犹豫就帮助他了。我觉得身为你的弟弟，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哎。”还有，要小心不要做孩子们之间的比较，千万不要对你的孩子说类似于：“为什么你不能像你姐姐一样？”或者：“你不要学你的同学某某某那样做啊”之类的话，而把焦点放在孩子所做出的付出和努力，看重他们愿意尝试的心。转个角度说出赞许的话，例如：“我很欣赏你一直在努力尝试让成绩变好，自己买了自修，还规划了复习进度，你真棒。”最重要的关键点是要找到可以为孩子带来支持鼓励的角度，并且教导孩子不仅要这样对待自己，也要这样对待别人，努力找到身边每一个人值得被支持和鼓励的地方。当然咯，一个充满鼓励的家庭环境可是培养出健康快乐孩子的关键哦。台湾 Focus 家庭协会和您一起帮助孩子飞往光的地方，因为那里就是安全与希望。